Rise Against the Sky Latest Preview. Please enjoy this video. 凡间能不止出这种极品亚圣阵的难度，想必是永恒仙宗的祖师叶心思不善。等一下，咒术大比正进行到论证之时，分数落后很多，估计没想到皇甫天风竟然是高阶大法师，可惜凭他一己之力，没能扭转大局。取消太乙与南宫玉器的决战，跟你的无耻相比，不及万一。